3月10日，杨冪刚一下飞机，就迫不及待地给好姐妹刘诗诗送上生日祝福。她在社交媒体上写道：“亲爱的小刘，生日快乐，健康平安顺遂。”这简短的几个字，却满满的都是心意和祝福。杨冪工作室也是紧随其后，送上了对刘诗诗的生日祝福：“刘老师生日快乐，跟姐一起，愿你岁岁年年健康快乐常相伴。”这祝福既贴心又务实，让人感受到了满满的温暖。相比之下，吴奇隆这边就跟往年一样毫无动静。说起杨冪和刘诗诗的友谊，那真的是难得一见。在娱乐圈这个复杂多变的地方，能够保持这么长久的友谊，真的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。他们两个不仅私下里关系好，还经常在公开场合互相支持、互相鼓励。看到杨冪和刘诗诗这么要好，粉丝们也是纷纷表示羡慕和祝福。大家都说，如果有机会的话，真的很期待他们两个能够再次合作，无论是影视还是综艺，都一定会非常精彩。对此，大家怎么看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。